大家好，欢迎您观看韩梅频道，我是韩梅。今天是2019年5月19日，星期日。有的人说呢，你要在你的面前打一个光，不然的话脸上很黑。其实现在我是打了光的，我是打了光的。如果我不打光的话呢，我的脸上没有这么亮的。现在呢，我就把光给关掉，你来看一看啊，看到没有？脸上立马就黑了。然后我再现在打开这个光，你看，它是这样。我为什么在这里坐呢？我就是那个看窗外的风景很好，然后你现在今天哈、很有层次的一些云很漂亮，可能呢就比我坐在沙发上背面一堵墙要好一些。这也是感谢有的网友给我的一些建议。好，我现在呢只能解决到这个程度。如果我有更高这个功率的灯呢，可能会让我的脸上更亮一些，但是呢我现在只能做到这个。好，今天我这个视频呢，其实我昨天就想做的，但是呢昨天就忘记了今天又想起来呢，是因为一会儿那个我侄女要来。这个周末呢是我们加拿大的长周末，是女王生日。我们的长周末呢一般的来说都是把星期一吃进去，一般的来说这都是星期一是一个节日，那就是我们昨天放假，今天放假，然后星期一还放假。一会儿我侄女要来看我，所以我又想起来了。大家都知道哈，我有一个侄女，她是那个同性恋。我想说的这个话题呢，就是说的同性婚姻。在星期五的时候，昨天就是前天哈，台湾呢，他们颁布了一个法律，就是他们承认同性婚姻了。在星期五的时候，星期五那一天呢，全台湾的那些个同性恋者们，他们欢欣鼓舞，因为他们的婚姻呢得到承认。这是在亚洲第一个承认同性婚姻。我刚才说了国家哈，对台湾其实不应该说国家，对吧？从这个法律意义上来说，从世界上的这个政治实体地位来说，台湾在世界上现在不是一个国家，它就是中国的一个省。不管怎么说吧，台湾现在呢，它是承认了同性婚姻。台湾的这些个同性恋者们，他们觉得很幸福，很幸运。他们在台湾呢，可以公开他们的身份，可以注册他们的婚姻，可以享受社会上对于夫妻关系所给予的一些个待遇和福利，以及这个社会地位。这个很重要啊。有的时候呢，就是你在社会上活动，对不对？有时候你填一些表的时候呢，他就会问你的配偶是谁，对吧？如果在中国呢，他会问你说你的配偶是谁，就是指或者丈夫或者是妻子。那在加拿大呢，其实有这么几个关系，一个是呢登记的婚姻，一个是呢它叫 common law， 是事实婚姻。在加拿大呢，你可以去注册你的婚姻，你也可以不注册。如果你不注册的话呢，你们就住在一起，像注册的夫妻一样生活在一起，这样呢叫 common law。 在加拿大呢， common law 和注册结婚的是同等的社会地位，你报税也好，或者是其他的什么也好，一些社会福利也好，他都会给你。注册的婚姻的配偶享有的，然后这个 common law 就事实婚姻的配偶也一样。那加拿大呢，是这个世界上第一个国家承认同性婚姻的。而在加拿大呢，这个婚姻是一个省的问题，就是由省里面的这个法律来规范的婚姻呢。所以呢，在加拿大第一个承认这个同性婚姻的省就是我所在的这个省，叫曼省。加拿大是从这个太平洋到大西洋，对吧？东边呢是大西洋，西边是太平洋，然后呢中间就是加拿大。美国也是，它是这两个洋，两大洋加起来的这块大陆。
加拿大的省基本上就是从东到西一个省一个省这样排起来的。因为加拿大比较冷，它的北边呢不太适合人居住，所以呢人们差不多都集中在和美国交界的南部地区。所以呢它这个这样的分的一个省一个省的。那麦省呢就是差不多就在紧中间紧中间的这么一个省。它的东边呢就是加拿大的安大略省，而西边呢就是叫萨斯喀彻万一个省。而从曼省往西连续的三个省呢就是一马平川，全都是平原，所以呢这三个省呢又叫平原三省或者叫草原三省。因为呢这三个省这平原呀，一马平川的平原，种植这个农作物没有种植草更多，就是种草更多，所以也叫草原三省。好，加拿大的麦省呢，这一块土地有68万还是86万平方公里的土地呢，有的国家都没有这么大，很大的我们这个省。这个省呢人口不多，属于一个经济不发达地区，人口不多，只有近些年以来呢，差不多应该是从2000年开始，加拿大的曼省率先推出来了一个省提名的移民计划，就是我这个省呢，我自己选一些人，立一些项目，我选一些人来，如果我选好了以后呢，然后由联邦政府再审查一下，给他们签发这个移民签证。就是加拿大的曼省呢就创造了这么一个项目，然后联邦同意了之后呢就开始，现在呢就是每个省都有这样的项目。加拿大曼省呢虽然说它是一个人口不多经济不发达地区，但是呢这个省的人民啊或者说政府的传统呢非常的具有创造性。你看我刚才说的一个是这个省提名这个移民项目是加拿大曼省创造的，然后呢同性婚姻，曼省呢是在加拿大第一个省承认同性婚姻。那我刚才又说了加拿大是全世界第一个承认同性婚姻的，加拿大的曼省是加拿大第一个承认同性婚姻的省，那就是曼省呢是全世界第一个承认同性婚姻的省。现在呢台湾是亚洲第一个承认同性婚姻的地区，开了这个亚洲的先河，成为亚洲的一个榜样。星期五的时候呢台湾的政府就是这么宣布的，他们很以他们自己为傲，觉得呢他们带了一个好头，尊重人性，尊重人的这个本性。同性恋这个问题呢我还是稍微比较有发言权，因为我家里有一个，对吧，有一个同性恋，然后呢我对他呢比较了解，我曾经问过他们两个，他们两个跟我反映就是他们从小啊他的心理状态就不一样。同性恋这个事情呢，因为我在加拿大有两个侄女，对吧，一个大的一个小的，这个大的呢就是一个同性恋，小的呢，小的刚来的时候呢，其实我有一点不太想让他们两个太多的在一起。我呢，虽然说我很尊重，虽然说我很理解，对吧？虽然说既成事实了，我能够接受，但是呢，从我心里面，其实我还是不希望我家的孩子他是同性恋，所以这小的呢，我就不想让他老跟这大的在一起。我怕他受了大的影响。后来呢这大的就跟我说呀，说姑姑你不用担心，其实同性恋这个事情吧是天生的，并不是后天的。我以前在我的视频当中呢曾经也讲过这个事情，我是说这是天生的。有的人还给我留言说不对，这个东西呢是那个也可以是后天的，因为有一些人呢原本他不是的，因为受了社会上的影响以后呢他变成了同性恋。事实上这事儿不是这样的，如果他骨子里面没有啊，你就是你再影响他不会变成同性恋。但是呢我们看到一个现象哈，有的人呢好像是双性恋，他既可以跟同性也可以跟异性，
它不像同性恋或者是纯粹的同性恋或者异性恋。你要纯粹的异性恋，像我就是一个纯粹的异性恋，对吧？像我老公也是一个纯粹的异性恋，像我那个小的侄女，她也是一个纯粹的异性恋。然后呢，她就是不可能，她不可能接受一个，像我就不可能说接受一个同性，我跟她之间作为一个性伙伴，你接受不了。你现在你可以想一想你自己，你是一个异性恋的话，你就想想你自己，你能不能接受一个同性和你之间有了这个性关系？如果你不能接受，那就是你是一个纯粹的异性恋。如果说你是一个同性恋，同性恋也一样啊，那些纯粹的同性恋他不能接受异性的，他不能，他对异性没有欲望的。一个男性的同性恋，他对女性是没有愿望的，他可以做女性的这个闺蜜，但是呢，他对她是没有什么欲望的。如果是一个女性的话，也一样啊，她就是对男性没有欲望的。像我这侄女儿，他们两个，他们就对男性没有欲望的，这是纯粹的这个同性恋，我是纯粹的异性恋。那可能有的人呢，同性也能接受，异性也能接受，那就是双性恋。这是人的一个就是天性。为什么说是人的天性呢？并不是说我们的这个社会发展到今天，然后呢才出现了这样的人，才出现了这样的现象。因为我们现在这个社会呢越来越开放，人们呢越来越包容，对吧？更加上呢，现在社会上以曼省带了个头，我们加拿大的曼省带了个头，然后全世界呢就有很多地方就承认这个同性婚姻了，对吧？使得这些人呢，哎，人啊是具有这个社会性的，对吧？他会受周围人的影响，如果周围的人都不接受的话呢，他会把自己的那个倾向或者自己的欲望就压下去。如果周围的人能接受了呢，他就可以去公开，对吧？他就这样。现在呢，社会上越来越多的这个国家或者地区来承认这个同性恋婚姻，越来越多的人来公开的谈论这件事情，对吧？你像那个台湾的蔡康永，蔡康永就是一个同性恋呀。自从他公开了之后呢，他就经常在一些节目里面呢就谈这件事情，就公开的谈这件事情。在他的带动下呢，就好多人在节目里面就谈这件事情。我不知道是哪个台，我不知道是不是湖南台哈，办了有一个节目，我不知道大家看没看，叫《奇葩说》这个节目。我很喜欢看这个节目。这个节目里面呢，蔡康永是主持人之一。他这个节目是这样的哈，他就分成两个队，这两个队呢就进行辩论。在他这个节目里面呢，有可能是因为蔡康永的原因，那他海选的时候呢，他就选了一些同性恋进来，他那里面有同性恋的，他们会公开的表达自己是同性恋。那如果说你这个社会环境当中对同性恋有了一定的包容，就会有越来越多的同性恋公开他们的身份。但是呢，也有一些人就不接受，像我哈，我刚才说了，虽然说我能理解，我能包容，既成事实了，像我大的那侄女，她既成事实了，我也能接受。但是呢，在内心深处吧，还是不能接受，就是说我就不愿意我家里面出现更多的同性恋，我不愿意，我不愿意我小的侄女以及我其他的，国内我还有一些呢，对吧？还有一些个外甥女儿什么的，国内还有一些呢，小的呢，对吧？我就是不希望他们也是同性恋。好，我们说回来，这个是一个天性，它是一个本性哈。就是说现在这个社会当中呢，不是说是因为社会上包容他们变成了，是因为呢社会包容他敢于公开了。那在以前的时候呢，相信也会有，但是呢只是他不敢公开。其实我们从这个历史故事当中呢，我们也能够感觉得到古代其实也有的。那最那个近的，大家都读那个《红楼梦》，对不对？
那《红楼梦》里面呢，他就有描述，他们那个贾宝玉在上学的时候，他们在学校里面，他那个小孩在一起，有的小孩之间就有那个同性的关系。贾宝玉呢，很有可能他是一个双性恋，因为呢，在那里面你能够感觉到贾宝玉他既喜欢女孩子，他也喜欢那漂亮的男孩子，他很有可能是一个双性恋。那里面呢还有其他的呢，就有可能是同性恋。还有我们古代呢有什么断袖啊，叫什么什么桃，我就忘了哈。以前我做那个同性恋节目的时候，我还考察了一下，研究了一下，反正就是在古代吧，也有好多像你能够判断出来它是一个同性恋的那种历史故事或者历史事件。所以呢，同性恋呀，它是一个人性，是人的一个本性，是由本性决定的，不是人人都是，就是是同性恋的一定是因为他身体的原因，是他身体的先天的一个原因，而不是受了外界影响以后才变的。有可能你先天你就有，但是你没有表现出来，但是呢现在社会公开了以后呢，然后他就是表现出来了，心里面他一定知道，他一定从小他就不一样。所以说呢，我认为在这个社会上哈，我们应该去尊重别人，应该去尊重别人，那些个他们已经愿意走出来，愿意走到大众面前的那些个同性恋，我们应该对他一个包容的态度。前两天我还说了，那些个对自己这个性别认知可能是有一定问题啊，还是怎么样的，反正一些个男孩子呢愿意把自己装扮成一个女孩子，还有那女孩子愿意装扮成男孩子的也有啊。你像那个李宇春不就是吗，她愿意把自己装扮成男孩子啊。你同性恋当中的他也分一个男性角色和一个女性角色，那个男性角色的他感觉他像个男的似的，还有那些呢就把自己装扮成男的。我前两天做的视频哈，还有一些观众呢他就不接受，他认为你喜欢装扮成男的，你在家里面你不要走出来，你说你有这种性取向哈，你喜欢描眉画眼的对吧，你一个男生你在家里面你不要走出来，那我们社会上还有其他的孩子呢，不希望你把那些孩子带坏。这个东西啊，我们还真是没有权利来干预他们。我认为社会上人没有权利来干预他，他要走出来的话，你可以给他这样的建议，但是呢，你就不能以这种口头上的暴力和这种武力上的暴力，实质上的暴力，不能以这种暴力来对待他们。如果你善意的给他们一些建议的话也可以，当人家表示不接受的时候呢，你应该平和，而不应该去强制人家或者侮辱人家羞辱人家，就更不对了。同性恋这个问题呢，台湾已经走在了前面，那中国什么时候能跟上呢？用我侄女的话说，这是人类的必然，但是呢中国可能一时半会儿还没戏。好，今天的视频呢就跟您说到这里，感谢您的收看，下次再见。